呆呆先生你好，我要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 Vitri， 我今年35岁，我的身高155公分，我的体重48公斤，我高中毕业，我信仰回教，我结婚了，我有3个小孩。第一次我工作在台湾2年，我照顾阿妈，我会出差、煮饭、打扫、倒地、扫地。然后我又来过香港2年，照顾3个小孩，我会打扫、洗衣服、当衣服、煮菜、煮饭。我要来香港赚钱，谢谢呆呆先生。